小松说历史上今天来到了6月16日，今天是父亲节，祝包括我在内的所有父亲们节日快乐啊，都辛苦了。1977年的这一天，人类历史上最重要的火箭专家大师级的人物啊，冯布劳恩去世啊。再有就是今天是唐太宗李世民的忌日。今天是父亲节啊，祝天下所有父亲节日快乐，包括我自己。这个说起来很心酸啊，这个大家都说母亲怎么，当然母亲也很伟大，非常值得这个歌颂，但是父亲是很辛苦很辛苦。这个我因为我自己做了父亲，所以我非常能体会到这个每一个父亲啊，从一个少年郎，昨天的翩翩少年郎，今天要装作大人一样的那个转变是非常艰辛的。我觉得男人的成长比女人较艰辛，因为女人最重要的就是比如说有爱情啊，这是最重要的啊。这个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这个嫁对了人生就其实挺圆满的。但男人是心中有很多很多的纠结，男人有自己的理想，然后有自己的事业，然后有荣誉感，然后有各种各样的自卑感啊，能不能有爱，能不能被人爱，能不能被人尊敬，能不能养活自己，不但要养活自己，还要养活一家子人。我觉得这个一个男人从一个翩翩少年变成一个父亲，我觉得是一个艰辛的成长的过程。所以这个大家一定要这个关怀一下自己的父亲，今天给父亲都打个电话。时光能写吧，不要让你变老了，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我是你的骄傲吗？还在为我而担心吗？你牵挂的孩子啊，冯布劳恩应该算上个世纪啊改变人类的科技的最最重要的啊工程科技大师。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科技还分成了理论科技，这个理论科技是一块啊，就是计算出来火箭需要什么什么什么。工程科技对于像火箭导弹这种东西其实更重要，因为光理论不行，你得给它做出来。这个美国最重要的两位火箭大师级的人物啊，都姓冯啊，这个都是冯小刚他们家的。这个一个叫冯卡门，一个叫冯布劳恩。大家知道冯其实是普鲁士贵族的这个前面加一冯啊，所以姓冯的啊。德军里有很多元帅啊大将什么都姓冯，就是姓冯的都是贵族，所以前面加一冯啊。冯卡门就是理论方面的这个专家。冯卡门是空气动力学奠基人，叫普朗特的开门弟子啊。这个这是我插一句话啊，普朗特大师他是整个人类空气动力学的奠基人，是他整个发现了以及整套理论都是他做出来的啊。他的第一个博士叫冯卡门啊，他的最后一个博士叫陆世佳博士，就是我的外婆。冯卡门有一个著名的博士就是钱学森先生，所以钱学森先生和我外婆小学的时候是同学，然后长大了以后这个钱先生管外婆叫师姑，因为钱先生是冯卡门的博士，我外婆直接就是1942年最后一个博士。是冯卡门奠定了在美国奠定了整个火箭空气动力学的理论基础啊。这个时候但是谁把它做出来了呢？是从德国抓来一个人，这个人就叫冯布劳恩。大家知道这个世界上第一个投入实战的两种导弹，一种叫弹道导弹，就是叫 V2， 但巡航导弹叫 V1。这两个导弹都是由冯布劳恩当时在德国主持的啊。所以冯布劳恩其实是一战犯啊，主持他研制这俩导弹，这把伦敦、把阿姆斯特丹、把安特卫普等等差点夷为平地。当时德国甚至发明了在潜艇后面拖两个大的一个弹筒，准备拖到纽约外海，然后冲纽约发射这个 V2 导弹啊。幸亏后来盟军登陆了啊，盟军登陆以后就把V1、V2的发射场都占领了啊，再加上轰炸等等等等，最后没有形成真正的最大伤害啊。但是德国当时的火箭技术是领先世界很多很多的，所以当时苏美两国打到德国以后，采取了不同的方法。苏联人是到处抢图纸，这个苏联人想法跟美国不一样，那我觉得美国人更聪明，美国人抢人。其实你有图纸，有人他记得这图纸啊，你抢图纸干嘛？苏联把图纸都给抢回苏联去了，所以苏联也发展起来他自己的导弹啊、火箭啊、事业啊等等。大家知道整个这个冷战期间最重要的竞争就是太空竞争，就是一会儿苏联是第一个上了太空的人，这个大家知道加加林第一个上太空。美国呢就在冯布劳恩，美国人把冯布劳恩抓回美国了啊，但是没有把他当战犯审判，而让他规划了，他变成了一个美国人，在美国主持整个这个火箭
而且在苏联率先已经把人这个送到太空以后啊，急起直追，最后美国人第一个上了月亮，对，阿姆斯朗第一个登上了月球。1969年7月16号，土星五号火箭载着阿波罗11号飞船，满载着人类的希望，飞离地球，向着人们向往已久的月宫飞去。20号凌晨，三名宇航员登上月球。这个当时美国最大规模的登月计划叫阿波罗计划，啊，这个火箭叫土星计划，登月整个大计划叫做阿波罗计划。整个这个计划就是由冯布劳恩主持的，他也是总设计师。所以冯布劳恩虽然在战争期间这个用科技啊杀了一些人，但是最后科技啊还是造福人类，让人类登上了月球。所以1971年冯布劳恩逝世，啊，这是非常值得纪念的一位伟大的工程科学家。最后说一下，公元649年，啊，唐太宗李世民去世，作为这个中国历史上，啊，最重要的、最杰出的几位皇帝之一啊，毛主席写过《唐宗宋祖》，啊，秦皇汉武，那就是说，差不多这四个就是最重要、最重要的皇帝了，啊，也作为实际上最重要的开国皇帝啊，开创了唐朝这样一个啊我们中国人最盛大的朝代之一。啊，那所以非常值得纪念。虽然他本人有很多问题啊，我曾经在以前也讲过，他篡改历史，然后他杀了兄弟，然后还把兄弟老婆霸占了，我是这么觉得的啊。每一个人都有长板跟短板，如果有一个人板这个长板特别的长，那他一定那个短板就特别的短，因为每个人大概就是一方木头，你拿着一方木头做桶吧。一个伟大的君子，他可能没有短板，但是他也没有长板，他就是一个圆圆的一个桶啊，像李世民这种人，长板那么长，然后打仗那么厉害，治国也很厉害，那短板一定很短啊。他的短板我们就不多说了啊，说说他宽宏大量的一件事情。大家知道开国皇帝啊，怕这个的，怕那个的，杀功臣的有的是啊，明朝的啊等等的。这个他啊，不但没有杀功臣，而且他最后还会向凌烟阁，会向凌烟阁就是在凌烟阁这个地方挂了24个人的像。这24人像呢，如果你仔细看一下，我就不一一给大家讲了啊。当然有些是一直跟着他的，他最亲信的一些秦叔宝啊、程咬金，这大家《隋唐演义》都很熟悉了。但是会向凌烟阁里有超过一半的人不是他的亲信，甚至是他的敌人，甚至有跟着窦建德、王世充的人，甚至有跟着他哥哥弟弟、跟着建成元吉的人，就是以杀他为后快的这些人。但是这些人都为建立唐朝啊立下了汗马功劳。所以当会向凌烟阁的时候，唐太宗李世民展示了非常宽广的胸怀，啊，就把这些人只要为唐朝的建立做出过贡献的，都在这里会向凌烟阁。贞观17年2月28日，市民下令将开国功臣的肖像画在凌烟阁上，共24人，他们分别是赵国公长孙无忌、赵郡王李孝恭、莱国公杜如晦、郑国公魏征、梁国公黄玄龄。最后这个唐太宗啊，作为一代这个雄杰，最后死于什么呢？这个死于这个乱吃药啊。有很多伟大的皇帝都爱乱吃药，因为自己越伟大越想长生不老。这个秦始皇就是啊，想长生不老长生不老，最后还派徐福去采仙药什么，最后自己弄了一堆方士炼丹给自己吃死了啊。唐太宗也是觉得自己这么伟大一个皇帝怎么能死呢？于是也是啊，不但在中国弄一些方式啊，还从印度搞了一些番僧。这印度大家知道有很多神秘现象啊，印度番僧来了以后各种装神弄鬼，然后又给吃了印度的这个仙丹啊什么东西的。总而言之吧，吃错药了啊，就在这一天去世了。好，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明天再见。